China's Hong Kong Special Administrative Region will hold a legislative council election on Sunday, the first since improvements were made to the region's electoral system earlier this year. Hong Kong residents earnestly hope that competent and responsible legislative council members will be elected to protect Hong Kong's hard-won situation of good governance and lead Hong Kong towards peace and prosperity. 我覺得今次嘅選舉咧係意義非凡嘅，因為咧今次嘅選舉正就係體現到咧每一個候選人係一種能力嘅比拼、政綱嘅比拼、對香港未來施政嘅一個比拼。希望咧新選出嚟嘅立法會議員咧可以係真係告別過往嘅一啲嘅政治糾紛，對社會造成嘅呢啲嘅撕裂。19號我哋一定出嚟投票嘅，因為投到可以幫到香港行返個正軌路，等我哋可以安居樂業。希望通過這個選舉，把香港撥亂反正，然後希望香港的明天會更好。我們也希望說能夠告訴大家，其實香港人所追求的真正的民主自由，絕對不是西方所灌輸的理念和口號，而是像我們很多的立法會的真正愛國愛港的候選人一樣，去提出真正的有建設性的意見，真正投出一些能幹的立法會的議員，做一些建設性的事情，傳遞業界的呼聲，就更多的人願意選擇到香港來解決他們的糾紛，更多的人願意聘用香港律師，這就是香港法律界選民最大的利益。希望咧，即係選出嚟嘅議員咧，都可以帶領整個教育界咧係團結起嚟，同埋咧係可以聚焦翻好多教育嘅議題，點樣可以去重建翻學生對於國家嗰個嘅認同啦，同埋有一個同國家血脈相連嘅情懷咧，咁樣呢個我諗都係我哋好期望，即係新嘅議員可以幫到我哋嘅。Some social organizations have held activities to encourage Hong Kong residents to vote actively in the Ledge co-election. 我们每一个人应该都去投票，因为我们的参与就是帮助香港未来。他的政纲是怎么样的？其实他是在影响香港的未来，所以其实很重要。我觉得呢，不管是年轻人还是年长的人士，我们都应该去选一些我们心目中的候选人，就能让香港好好的發展下去。呢場選舉係香港一場大事嚇，係愛國者治港嘅一個體現嚟，會將香港呢個咁重要嘅選舉一定選好，選出愛國者出嚟，香港會進入良政先知。想選出我們心中能夠正氣、有能幹、能夠督促政府依法施政傑出的參選人。有的政綱是說得非常好，這些人這次是非常有普遍性，參與者很廣泛，這次好多年輕人就來參選。我認為對香港來說是個好的現象。